草草放弃。在。
路上可曾见到那些无主的孤魂？灵运不散，浮于空中。唉，可惜你的葫芦不中用，我这葫芦又认主。哎呀，哎，我有一法，可超度孤魂，归权返真，与你必有帮助。这才像样，不能装天，却可渡人。荡去痴念，早入轮回。既成天命，自是无法回头。你我无非都是这茫茫天地间的蓬草，能往何处去呢？盛景一宿，以彼存之。你已在路上，又如何能停下脚步？只管任性向前，你我还会再见。盛景一，你已在路上，只管任性向。
僧法明广谋，若是今日死在你手，帮我带句话给师父：肉眼凡夫求而不得神仙苦，半荣半枯，几人之事长生。快点！